兄台，怎么不跑啦？是知道跑不掉了吗？魏无羡说道。黑衣人警惕地看着他们，突然伸手拿出一沓的符咒，全部向二人甩出。二人都有准备，飞身避开符咒。那些符咒在他们原来的位置爆炸开来，闪出一阵光芒。趁着这个空隙，黑衣人想趁乱再跑，无奈一阵冰蓝色剑气向他袭来，黑衣人急忙忙地向后退去，堪堪避过剑气，衣服却被剑气划开。随着几声陈情的调子，黑衣人就被一只凶尸抓住了腿，赫然低头看去，只见那凶尸竟是从地下直接伸出双手抓住了他，只能一剑削掉凶尸的手，甩出传送符跑掉。传送符，魏无羡看见一阵绿光亮起，黑衣人就不见了踪影。使用传送符需要消耗极大的灵力，看起来这黑衣人也是没办法了。魏无羡向黑衣人的地方走去，却见那只被削掉的凶尸的手上挂着一个令牌，拿起来一看，是一块黑色的方形令牌，上面画着一个图案，虎身、鹿角、九尾，这是什么图案？这是魏无羡左看右看都没有看出来这是一个什么兽，转身拿到蓝忘机的眼前，蓝湛，你看看，你认识这是什么布？蓝忘机拿过令牌仔细端详了一下，摇摇头，从未见过。天色渐晚，二人没有下山，反而是回到了伏魔洞。二人进入的伏魔洞，魏无羡便像是想到了什么，笑了起来。蓝忘机看着魏无羡笑，问道：笑什么？哈哈，只是突然想到了一些事。蓝湛，你还记得我为什么叫他伏魔洞不？记得，你说因为你在这里睡觉。哈哈，是啊，因为我在这里睡觉，所以叫伏魔洞。那今日寒光君在这里睡觉应该叫什么呢？光眠洞。看着魏无羡乐不可支的样子，蓝忘机宠溺地笑了笑。胡闹，看起来今天晚上咱们两个要在这里过夜喽，可惜什么都准备，只能委屈寒光君啊。魏无羡随意哪里都能睡，草地、山洞的，但是就是感觉寒光君不应该在这样的地方委委屈屈地对付一下。准备了的蓝忘机拿出乾坤袋，一一的往外拿出准备的东西，被子、枕头、吃食等等一应俱全，看得魏无羡眼睛都睁大了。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我怎么都不知道。在你睡觉的时候准备的。蓝忘机淡淡的说，本来只是为了预防万一的，没想到真的用上了。哇，蓝二哥哥真是厉害，连这些都准备好了。听着魏无羡的夸赞，蓝忘机微微的笑了。魏无羡走过去，伸手勾起蓝忘机的下巴说，寒光君如此心细，将来谁嫁给你真是享福了。寒光君任魏无羡勾着自己的下巴撩拨起，唇吐出了一个字，你。我怎么啦？魏无羡把脸凑过去说，你有这个福气。蓝忘机说，现在的蓝忘机和魏无羡久了，早就已经不是哪个一撩拨就红了耳朵的仙君了，淡然地说出这一句，哈哈哈哈。魏无羡放开蓝忘机的下巴，笑道在蓝忘机的肩上，哈哈，现在的寒光君还真是不害臊啦，都能做到面不改色了。蓝忘机是做到面不改色了，但是当蓝忘机拿出一碗用灵力温好的药的时候，魏无羡却做不到面不改色了。蓝湛，你怎么还带着药来的？魏无羡一看见哪个药，感觉只是闻到哪个药味，就已经开始从内往外的透着苦，瞬间脸就皱了起来。最后一碗，蓝忘机说不可不喝，最后一碗。魏无羡伸出一根手指，问道，今日本就是最后一日的药。蓝忘机拿着药碗走到魏无羡的面前，魏无羡不由自主地往后退了退，仿佛蓝忘机拿着的不是药，而是什么吓人的猛兽。魏婴，蓝忘机的语气带着淡淡的无奈，好，我喝，不过说好了呀，最后一碗魏无羡投降。魏无羡伸手拿过药碗，一鼓作气倒进的嘴里，苦啊，不管喝了多少次都觉得要苦死自己一样。蓝忘机拿着糖准备待魏无羡喝完就给魏无羡去苦味，没想到魏无羡一喝完直接把碗一扔，拽过蓝忘机亲了上去。蓝忘机呆了一瞬，不过马上就反应过来，
一手扣住魏无羡的腰，一手放在魏无羡的脑后，拿回了主动权。魏无羡觉得自己快喘不上气了，想后退缓一下，蓝忘机却不让，放在脑后的手微微使力，刚刚分开一点唇釉直接贴上了。蓝忘机吻向来都是凶猛无比的，魏无羡无力招架，只能发出浅淡的呻吟。这些日子顾忌这位无羡的身体，蓝忘机什么都没做，这一亲吻仿佛就像打开了开关。魏无羡双手稍稍地推拒着蓝忘机的胸膛。等一下，魏无羡大口地喘着气，蓝忘机不满地嗯了一声，放开了魏无羡，转而向下吻上了魏无羡的脖颈。魏无羡仰起头，喘着气说：“蓝湛，蓝二哥哥。”蓝忘机也气息微乱，不过并没有停下动作。一会我们还得去深渊呢，魏无羡说，身后拍了拍蓝忘机的背安抚。蓝忘机的头抵在魏无羡的肩上，停下的动作，轻轻地蹭了蹭。魏无羡感觉自己的心在蓝忘机这样的小动作下，直接就化了。好二哥哥，乖。魏无羡轻轻拍拍蓝忘机的头，补偿。蓝忘机抬头咬着魏无羡的耳朵说道，气息直接就吹进了魏无羡的耳朵里。魏无羡瑟缩了一下，好，补偿，回去就补偿蓝二哥哥好不好？你说怎么补偿就怎么补偿，这可是你说的。蓝忘机看着魏无羡说，我说的都听二哥哥的。蓝忘机头抵在魏无羡的肩上，平复着自己的欲望，起身之前报复似的咬了魏无羡的耳朵一口。二人吃过晚饭，休息了一会，便往深渊而去，找了一个隐蔽的地方藏了起来。等到将近子时的时候，传来的动静，魏无羡精神一振，往深渊那边看去，只见来了几个黑衣人，手上都拿着锁灵囊。来到深渊之后，把锁灵囊打开，里面的凶尸妖灵立刻跑了出来。深渊感受到气息，一股怨气汹涌而出，直接吞噬了那些凶尸和妖灵。一阵嚎叫过后，凶尸和妖灵连挣扎都做不到，直接消失了。然后就感觉怨气更加的浓重，地面一阵晃荡，仿佛有什么东西想冲出来似的。魏无羡和蓝忘机看着这一切，感受到地面强烈的震动。那几个黑衣人放完妖灵和凶尸以后，直接就想离开。魏无羡一看，直接飞身上前，拦在他们的面前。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魏无羡质问道。几个黑衣人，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直接拔出剑来向魏无羡刺来。一阵冰蓝色剑气袭来，碧尘直接挡在魏无羡面前，将黑衣人的剑挑开。一瞬间，魏无羡前站了一个白衣仙君，将魏无羡护了个严严实实。魏无羡向后退一步，眼前一白，蓝忘机就站在了自己面前。魏无羡一笑，手中陈情转了2个圈，直接送到嘴边。刚想吹动陈情召唤凶尸，突然像是想到了什么，又放下了陈情。黑衣人并不想恋战，故技重施，拿出符咒向二人扔来。二人飞身躲开的功夫，直接拿出传送符扔到脚下，转眼就不见了踪影。